好的，观众朋友，欢迎您收看我们为您带来的2015年亚洲羽毛球锦标赛男子双打的决赛。这场比赛是由赛会的头号种子、世界排名第一的韩国名将李东大和柳岩星迎战赛会的六号种子、印尼的2013年世锦赛冠军穆罕默德·阿山和亨德拉·塞蒂亚万。那么这场比赛呢，我们也是继续邀请到四件公众号团队的编辑部成员之一，也是我的老搭档和师兄玉辉老师担任我们本场解说嘉宾。大家好。那么这次亚锦赛呢，也是把男双作为最后一个单项的决赛压轴来进行，这也是从北京奥运周期以来世界羽坛的各项公开赛以及一些大赛的一个传统，也是官方逐渐说是开始重视男双的这种激烈程度、精彩程度和单项的分量。因为搁在再往前一点，像90年代的时候，一般都是把男单作为最后一项，或者并不是很注重究竟哪项最后一项，但现在基本上男双都是以最后一项来出现。来看一下双方的情况，这边是屏幕上出现的是亨德拉·塞蒂亚万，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冠军，他的搭档是穆罕默德·阿山，两个人在2014赛季是刚刚拿到了亚运会的男双冠军，应该说也是处在比较巅峰的一个状态。不过他们并不是最初的原配，应该说亨德拉也是在里约周期更换的搭档。这边韩国队是柳岩星和李东大，屏幕上现在出现的李东大，两队组合其实都是属于在里约周期进行了重新的调整。这李东大原来的搭档是郑在成，后来在2013年短暂的和高承炫实验性的搭过一年时间，而亨德拉这边的原搭档也是马基斯基多，但是在12年之后也是更换的搭档。对，就这一场比赛的双方都很有意思，四个人都是往前出身的选手啊。阿山2012年是参加了伦敦奥运会，他当时也是一个往前的选手。柳岩星之前是跟高承炫搭档，柳岩星也是主要师资往前组织啊。李龙大就不用说了，亨德拉也不用说了啊。对，他们这两个队组合都是以两个往前选手来组合，更强调的是技术的全面性、中前半场的连贯，相对的对于后场进攻的绝对的进攻能力并不是那么的看重。虽然说柳岩星和阿山的后场进攻也不弱，但你比起正经的后场出身的男双选手来说还是有一定的差距。对，没错，就这一队选手的话，两队选手其实都是就是有两个均衡型球员配在一起，更侧重是全面，尤其是强网这一块，没有一个绝对的重炮手出现，这个和过去几个周期的这种男双的传统思路是不太一样的。今天呢，韩国队也是选择他们比较传统的蓝色球衣，印尼队是穿了他们的国旗色，红色配上白色条纹，两队的短裤都是黑色，不过韩国队的短裤在短裤下摆处有一点粉色的装饰。说起12年伦敦奥运会，亨德拉有一个很乌龙的事情，他没有参加伦敦奥运会。对，因为当时他把自己的积分算错了，最后几站比赛他以为自己的积分够了，于是他没有报名参加，结果最后一算分发现自己没有奥运资格，一整个就尴尬了。对，第一局比赛首先是韩国队先发球，李东大发球，阿山接发球，上来一个发球失误啊李龙大的传统异能。李龙大这种情况在关键分非常多，但是这开场第一分就送这样的失误确实是不多见。印尼队先攻，阿山这边一个正手的蓝调非常漂亮。印尼队确实在进攻当中更强调这种多变性，他们因为并不是很有绝对的一板的实力，所以说连贯当中的轻重结合让对方更难以下手，难以去防起来。你知道我看到这个球想起啥，这就想起2023年了，是吧？那现在的当时就这会儿的阿山和亨德拉他还有运动能力，确实到后面基本上已经是属于站桩式输出，完全靠意识。对，机会好球，这球是韩国队
接阿山在往前的一个推扑没有接到位，亨德拉在半场有一个机会。亨德拉的进攻当然是出了名的不强，但是这种球面对毕竟是职业运动员还是可以打死的。他这会的进攻能力其实多少还有一些，2023年、22年那会，但是真的一点都没有。没错，不得不服老啊，还是一样杀掉结合。韩国队明显感觉到有一些不适应，你要说一个节奏一直连续往下攻的话，他们其实顶起来相对容易，但这种轻重变化时不时来一下，韩国队这种就是说我以防守组织见长的反而会很头疼，因为吃不准你的点，出球就容易失误。刘元星顶一个小斜线出了边线，开局4-1，韩国队也是难得拿到一个进攻机会。李荣大杀了一个中路，哎，这球是好球，这球是个好球，李东大找回来了，开场第一分就发了个发球失误，现在有一个擦网，但是并不是短球，印尼队的判断也出现一些问题。3-4，球出界。韩国队开场确实前三拍的失误是比较多，这一段双方打的都挺碎的，没错，不太集中回合。对，这球是阿山在后场一个截杀抓球之后弹了一下网带预计球。对，这球其实不弹网带韩国队也很被动了，因为这个时候阿山已经拿到下压的机会了。对，韩国队也没有防守位置，印尼队又是连续进攻杀掉结合。开场这一段亨德拉和阿山确实在往前先手主动非常明显，前三拍一过就开始往下走。对，韩国队这边也是感觉他不是说想主动起球防守，很多时候是真的没有办法，确实抢不过，那你只能承认被动。但一直这样的话，其实对于自身也是一个很大打击。你防守见长，防守不应该是目的，你还是找机会要去主动上手拿球。机会，好球！开场韩国队的第一个先手主动的应该是，之前都是要么是防守等反击，要么直接被对方攻死，这是难得在往前抢住出来一个机会。对，韩国人的连贯还是很硬啊，就是一旦拿到机会了就全程发力下压，然后印尼这边相对他就会有更多的轻重结合。对，之前蔡赟也曾经说过，说就李龙大这样的球员，包括以他为代表的韩国队球员，更喜欢跟你刚正面直来直去的名牌出击。印尼队相对来讲就是暗中的这些心思就比较多，你得跟他去斗智，而不能单纯斗勇。所以对于年轻队员来讲，其实打韩国队输出就可以了，但是打印尼的时候有时候汗都没出，这比赛可能就没了。蔡赟还说过，李龙大已经是韩国选手里面最狡猾的人了，其他人就更耿直。所以就可见其实各个国家不同的这种训练体系和人才培养的思路所造就的球员，你哪怕都是顶尖，其实风格也是有很大的不同。对，韩国队的男双他其实就是更讲究这种发接发连贯的套路，就是他的所有的技战术都是有套路有备案的，你一切都是按照既定的战术往前硬顶。对，然后印尼这边呢，就他很崇尚这种个人临场的这种靠天赋的发挥，灵光闪现的发挥去改变比赛的节奏，所以双方的风格就是很不一样啊。对，这边韩国队又是一个进攻机会没有下分，阿山在后场连续三拍过渡，
好球，漂亮。亨德拉往前的这种警惕性很高，而且看机会看得很准。这球其实不是一个多高的能扑的球，但他马上赶上来抢住高点，一个推扑打到中路比较不好接的位置。对，11-4，第一局间歇，印尼队领先。就像之前说回他们两个的风格，就韩国队的这种风格呢，就是他们在个人赛上限其实没有那么高，因为你的一切都是可以被抓住的，抓住弱点的。大家一旦适应了你的这个套路，你很难有更多的变化的方式。但是后手，对，但他们的优势在于到了团体赛，这种非常紧张，双方都不太打得开的时候，他们这种摒弃了个人发挥，完全靠连冠，完全靠实力硬怼的这种方式，往往会有很强的战斗力。对，反正我只要上就完了。对，这种时候在团体赛可能更考验说我的心理坚韧度，而没有那么多时间给你去用脑子想战术。就你能，当然了，不是说无脑要冲啊。对，就你能更快的走出那一段紧张的过程。但同时你像印尼队，他们就是团体赛你光靠个人发挥，你可能一紧张就发挥不出来了，人就没了。然后但是你个人赛，对，但是你个人赛是吧，哪你赶不准他哪一场他就灵光闪现，他就怎么打怎么有。没错，其实说到这一点，两队的交手记录非常有意思。在这场比赛之前，李荣大、李元兴看总的交手是5-3，占据一定的上风，但是具体到场次上，两次大赛的比赛就是分别在2014年的汤姆斯杯和亚运会，都是亨德拉哈阿山取胜，而且三次胜利，亨德拉哈阿山的三场球都是打到第三局，而李荣大、李文兴之前的胜利都是2-0搞定。这样一看的话，其实双方在持久战当中，谁更注重变化，谁更能有一些这种长时间的一种稳定输出，其实反而和我们所理解的可能也不一样。因为韩国队一般来讲都认为比较韧，比较能打，拖的时间越长对他们越有利，但偏偏是在打印尼这一阵的时候，李荣大、李文兴得两局才行，三局往往搞不定。那这个球，这个球就看出了阿山他毕竟是一个往前出身的选手，在抢网之后这一系列的封网连贯，他一个人就能把这事给干了。对，刚才有一球也是冲上去之后不退，头顶去直接转。嗯，这边李文兴也是还了一个。8-14，印尼队高风险高收益。对，手感来了，连续神操作，手感一没了，那就失误也是蛮辣眼睛。阿山这是第三个球了。对，往前的他头顶盯得很紧，这种跟进锋抢网的这一个意识非常强。对，中国队在2008年的时候，专家组曾经研究过印尼队的这个举牌意识，在各大主要强国当中，应该说他们男生的举牌意识和往前的这种跟进准备意识是最强的。就这一点点时间，就争取了非常能够改变局势的这种速度优势。韩国队连续进攻，李元兴，刘芳的李荣大，李荣大的杀球确实相对威胁要小很多。对，他的杀球很大的问题是他的核心不够强，所以他跳到天上，他没有办法稳定住自己的身体躯干的位置，他对，像这个球、就是，他的力量就会散。像这种球就典型的身体体式已经崩了，对，阿山很轻松的就挡住角度，拿到反击机会得分。16-9，领先7了印尼队。第一局比赛基本上印尼队是全程占据着主动和领先，韩国队确实是没有什么机会。对，前三拍过不去，防守守不住，感觉他确实防守不太守得住。但是进攻中呢，他又主要是他拿不到进攻机会，他发一过他就必须要起球。
对，再加上极少数的这种很非常难以得到的这种主动的先手，还下不了分，对，分差拉得很大，就不足为奇了。阿山发球，李宗亮接发球，16-9。哇，一个头部假动作，非常潇洒。阿山也是在后场用轻杀和劈掉，这球失误了，想用一个收掉劈掉把它 对改变一下节奏，结果把自己玩脱了，手上感觉稍微差了一点，球下网了。韩国队追到了上双的比分啊，要一直被带着走，万一赶出个位数就不好看了。这已经十分了呀，这球分的不错啊。阿山还是习惯性的正手区去抓，但是李荣娜提前有所准备，等你这一下，本身进攻质量可能在横向去飞出去的时候也不会很高，他能分出来一个角度。韩国队有机会，这球把握住了。对，这球李荣娜在自己熟悉的套路里面，你前面也说过，就是韩国队他更习惯于说在中间场用套路去打球，而不是说靠一些这种灵光乍现的操作。这就属于是韩国队的这种日常训练当中最习惯的一个后插前锋的模式出现了。12-16。李荣娜这一拍推正手推的其实不错，但是后面自己判断出现问题。亨德拉在被动情况下给后场控制的弧度也蛮到位的，还是差五分。哎呦，这球太想发力，阿山起跳的时候 对太想发力了，感觉他把全身的力气都砸上去了。对，看一下慢动作，人在后场这个空中的展开有点变形，他感觉起跳那一下差了一点高度，然后到那的时候发现节奏不是很对了，其实不杀又不行，只能这样了。亨德拉在后场，这个球阿山也是强行拦下来，避免造成轮转，但回了后来的质量就不太好。对，我想说，我看现在这场比赛，我真的觉得这个时候的亨德拉还是有点毛躁的。就后来他2023年那会儿，就真的已经非常的稳重了。这场你要想到亨德拉当时其实已经单项上是大满贯了，他全英那块拼图2014年就补上了，对，还是会有一些心态上的。你看亨德拉很多球处理的还比较仓促，他就不像后来打球，我觉得他有点像刘国梁形容马林那种感觉，就是你跟他打完球你得去厕所哇哇吐，就太恶心了，近乎腰，太恶心了，真的把你给气死。对，但是韩国队你看这个时候还是很顽强啊，对，大比分落后追到16-17，差一分了。业界有一句话讲说，不能低估韩国人的斗志，但也不能高估韩国人的心理素质，这确实像一个硬币的两面一样同时存在，你说不好他们到底是扛打还是不扛打，对，一切都得取决于实际的情况。这里包括，所以后来为什么李龙大柳岩心当时是世界第一男双，然后伦敦奥运里约奥运会奖牌都没拿到。对，他们李龙大之前在郑大成的时候也是在伦敦奥运会最大夺冠热门世界排名第一，半决赛的时候输给鲍伊摩根森，所有人等着他们在决赛跟蔡云范峰打，结果没有打着，不少球迷也是非常对此遗憾感觉。18-16，印尼队没有让他们追平。这个球
第三拍够硬啊，亨德拉后场第三拍这一下是抽下来的，没有一个软过渡，李荣纳的往前本来想等去抓他的球去扑，结果回过来的球的硬度超出他想象，来不及收力了。像他们这样双方都去抢发接发的情况，就往往你看比赛节奏就是三个球五个球没了，谁顶不住发接发谁就没了。所以很多亚洲其他的男双打亨德拉和阿山，包括过去跟亨德拉和马基斯打的时候，经常三局五十分钟六十分钟时间都比大概其他几对互相碰的时候大概少那么大概一刻钟左右，其实就是打法不同造成的。对，蔡云以前也说过嘛，跟印尼队打都不出汗， 一套衣服就够换了。对，2008年奥运会决赛打了三局，其实那个比分还蛮焦灼，然后悬念也挺大，最后只有45分钟，18-19，李荣大发球，看能不能制造一些机会。韩国队已经落后一整局了。我们之前要说到，对，开局一个，尾局一个，李荣大的发球真的是，好多时候就断送掉自己好不容易拼出来的接近甚至追平，而且他发球等特别久，你感觉这人好像灵魂被抽走了似的。对，结果等半天一个失误。18。这球抽挡当中，韩国队抽挡没有过，21-18，印尼队的阿山和亨德拉先胜了第一局，1-0领先。对，其实你感觉这比赛很快，两下子第一局没了。打到现在有没有20分钟还不好说。对，你看这个慢动作，李龙大和柳岩新这两个球都很恶心。李龙大是被打在了自己右肩的位置，他发不上这个力。柳岩新是被直接打穿了自己的防守，顶到胸了，两个球都很恶心，完全打到了平抽当中很难处理的位置。对，快速平抽当中去还能想到去顶你的这些非常难受的位置，印尼的这个观察力处理能力确实是，对，很难让人和他们相比。韩国队这个传统蓝色球衣，其实过去在尤尼克斯赞助他们的时候就已经是这个颜色。Victor 从2009年开始赞助韩国队，也是出了很多套不同的装备了，应该说。对，但是啊，他俩手里这亮剑12算是代表作，就是胜利亮剑系列调教的可以说是最好的一款球拍吧。对，亮剑最早是08嘛，然后在2009年的时候，正好在他们签韩国队的时候，这个拍子也是逐渐走上系列的正轨。第二局比赛，哇，印尼队这个分球意识，永远先你一步找到空当，永远先你一步发现哪可以打。你就感觉就印尼队打球，他老想偷你一拍。对，就他韩国队就是我总想刚正面强行打死你。你跟印尼队打，经常会发现四个人挤在一起的位置并不是他们出球的目标，打着打着突然砰一下一个斜线分到了连观众都看不见的空档。韩国队第一局也被压制得很惨，一直在中前场过不去，防守守不住，看第二局有什么办法能化解一下。前面说到阿山头顶区封网抓连冠的意识始终是在线啊，咱们的机会，好球，这球是阿山有点拖大了，他那一拍挑球其实没有挑到位，但是他自己他没挑到位，他自己又不敢，又没有退得很深，他觉得自己能解决，结果就直接被两拍打死。确实防守出球当中这种质量还是要注意。李元兴也意识到说一味的靠砸是不行的，做一些轻重的变化，结合一些劈掉轻杀，
这个球双方的攻防打得开了一些，李荣大爷习惯性的这种标志性的挡对角，连续顶防，反击机会，好球！这球李荣大爷是抓到一个头顶球的反击，前面顶了很多拍了，攻防一手得有两三波次了，最后在头顶有一个机会，给他特别正的位置还是能打死的。3-2，李荣在发球，阿山接发球，哎，这个球亨德拉头顶想截杀，但弧度控制的正合适，过了他能打的位置。这两个球感觉阿山有些拖大了，就是他分完球之后的站位啊，自己的准备啊，都感觉不是很足。对，有点放球。对。韩国队这个开局比第一局要多少显得好看一点，第一局真的是从一上来就被摁住了。还是应该先攻，李荣大也是有意识的说防守当中把球顶得让你难受一些，但这一拍是出界了。杀到中路确实，即使是同侧持拍手也可能抢球。柳岩心左右手像蔡云范峰这种也是。柳岩心想做一个变线，但是他线路走大了。对，对方杀的也有力，他这边也不太好去摆脱。韩国队机会，对这种机会球还是不多啊，韩国队今天。他们打中国队打马来西亚队的时候，这种机会球就出的比较频繁，大家都是名牌攻防，对，反而好打，没有那么多花里胡哨的。没错，李荣大在后场，你看他连贯就第二盘连贯就成问题，核心力量没有那么强。对，这球阿山的变化，这球他要说到印尼队的轻重结合，对，这球他要真的硬杀下去还真不一定能杀死。没错，韩国队两个人站住了。对对，这就跟古代步兵骑兵打仗一样，你不能说哎那边阵型都落稳了你再冲上去，那就跟宋襄公一样了。对，这次双方喝的这个水还都是赞助商提供的水啊，不像过去我们看到有一些撕了标志的瓶子里面灌上各家队医秘制的运动饮料，这次双方就是喝着很普通的这种。你连这个都要关注吗？没办法，这个画质够清晰啊。还是连续顶防，这种时候就考验进攻一方的破局能力。哎，这个柳岩心这个太随意了。对，这边的边线出两个了，他就是想摆脱顶到头顶阿山最难受的位置，但是稍不留神，这个其实主要我觉得主要也是还是他自己的问题。阿山这球其实阿山自己也在调整，他这球也没有下死力去攻，他自己想边线的时候又动作没有太讲究，做的不够到位。哎，这很少见啊，亨德拉也有这种发球失误的时刻。你前面也说到他这个时候还不够老练，可能这种小错误也能看得出来。
过，啊，这个是李龙大的发球失误了，起高了。对，男双确实对这个发球往前发球的这个过网高度的精度要求非常高，稍微高一点点，对方马上就饿虎扑食一样球就下来了。对，其实李龙大的发球一直有点问题，一个是他的发球质量就是失误率有些高，一个是他的发球很容易过腰，那个时候还有过腰，就是对以击球点不能超过你肋骨最后一根肋骨下缘。对，现在是改成1.15米了。对，他那个时候就经常被判这个发球过腰。对，而且有一个有经验的球迷能看出来，就是李荣大这个发球他前摇越长失误或者说送低质量的概率就越高。对，有时候他甚至比如说在发球前拿着拍子在往前蹦了两下，哎，你不信看的第一下发肯定出问题。对，而且他的发球有一个特别不好的动作，就是他可能是为了欺骗一下裁判，就是他发球以后他摆的动作摆好了这个发球姿势，他击球的时候球会提起来一点，对，会比他实际摆着的那个击球点要高一截，反而破坏了自己的手感。就他可能是希望这个能让球更有攻击性。这球也是一个长时间的攻防多拍，最后韩国队抓住机会，柳岩英在后场打死。7-7，这一段韩国队相比于第一局那种状态要好很多了，起码能稳得住了。你真拉开架势打攻防，韩国队不怕你，本身就是靠这个起家的，怕就怕印尼队把比赛长在自己节奏里面，前三拍一过，哎，我就各种变化，各种靠骗、靠偷袭，对，弄得你无所适从，不讲武德。当然，这是各自的打法特点了。阿山在往前。你这说过印尼队这种高风险高收益手感没有的时候，我那个失误就很辣眼睛。对，所以像他们其实状态不好的时候，有些比赛可能很轻松的就送了，就输的跟赢的一样快。对，但是印尼人他心态也摆了平，他输就输了，他好像也没有什么说我输不起还是怎么，不太有所谓啊，不太有所谓，这把输了就下一把。嗯，反而其实韩国人，我们说到他心理素质的这个问题，对，有的时候可能就是他这种荣辱的包袱太重。你包括像韩国这种大赛拿冠军，奥运会亚运会拿冠军，你能不服兵役这件事儿，对，这个可能导致很多韩国球员确实是想着说，哎，我能不能把兵役给免除了。对，所以为什么说李龙大说人生赢家，他18岁的时候，17还是18的时候，北京奥运会19岁，对，就已经免了兵役了。对，所以他跟他搭过档的人好像都有这个问题。郑大成也在09年，当然了，当时他是现役，国家队需要他啊，但是还是去军训了一个月，包括朴正焕也是。是，这个东西很影响状态。朴正焕当时我记得军训了一个月，回来就回血回了1年。好像只有申白哲和高承铉是免，他俩免了兵役嘛？不记得。应该是有亚运会的男团冠军是可以免兵役的。哦，对。哦，好球！这球李星鱼跃出来，彭德拉大概没想到说韩国队你这种位置下还能防起来。对。对，往前再出手的时候他还是有想法的，对，但是你看前面的变化已经很到位了，但最后没想到这球能过网。再出手他抢的是一个低点了，他没有拿到那个高点，拿到高点可能相对就不太容易出界。 对，这球他本来没想到这球能起来，过来的时候就相对的急一些，如果都在设计之中的话，其实这个位置亨德拉不太可能会出这种问题。你推长的出底线还可以理解，出边线的话拿到高点是不可能的。哎，你看就这一下连着影响好几个球，就是状态来的时候，10-9反超，怎么打怎么有。对，然后运去英雄不自由。哎，刚说完，也不知道你在说谁。对，李荣大这场球3个还是4个了啊？追平反超差一分，
或者开局尾局关键点上就犯这种错误，从不让在让人失望这件事上从不让人失望，是吗？嗯，十平，韩国队的机会，哇，这球分得非常漂亮。阿山的这种看空当的观察力确实是观众都意识不到，前面刚才说过。不过韩国队没有去放松下来，这球没办法了，一被反击，两盘也没有下分，攻防在一手。哇，李文兴，哎，前面阿山在同一侧半场犯过这种错误，想变化靠滑板靠劈掉，手感掌握不好。这球其实很伤士气，就是你看李龙大当时这么艰难连滚带爬把这球捞起来，结果这么这顶回来了。对，你说结果是因为自己的非射迫线的失误把这球送出去了，就很伤士气。没错，11-10，印尼队第二局还是领先一分，进入间歇。高速摄像机看来就架在同一侧半场，谁在这边谁就被拍。前面第一局的时候所有这种镜头都是韩国队的。武汉体育中心这个馆在2012年也办过汤尤杯的比赛，当时柳文兴和李龙大两个人应该是作为韩国队主力也参加了，他们对这个环境并不陌生。很多这次亚锦赛来到武汉看比赛的球迷，其实在这次之前的3年也是看过那次汤尤杯的比赛，有不少球迷因此对武汉的这个赛场包括整个城市的风貌都觉得非常喜欢，尤其是武汉的小吃。嗯，还有周黑鸭，我听说很多球迷对这个情有独钟。被裁判约谈了，有点拖延的时间的这种嫌疑。比赛当中还是要注意说不能做得太明显，你要休息是很正常，但是确实是得考虑一下方式方法。11-10，哦，哇，阿山的往前啊越抢越自信，第一局就好几个了。这球是直接蹬地板了，对，这种球打成一两个你的成就感就爆表了，再加上本身印尼队就是这种往前主导的风格，有一有二必有三，打起来的时候会很上手。有一点擦网，韩国队的机会但是没把握住，印尼队反击，我们看阿山反击当中轻杀。我们看阿山其实他在后场这个他是一个往前的选手，改到后场他其实更讲究的是在后场的这种节奏变化，通过杀掉的这种变化去调整对手的这个防守重心，因为你站定了杀，就基本上各国的职业男双很少说你站定了让你杀能杀死的。对，尤其是韩国队以防守见长，阵型站稳的让你杀，那能顶个十几盘都不带累的。对，这像他这样就是不停的调动你的重心，让你有才会出破绽。没错，哦吼，这几球又是很快啊，发切发3-5盘以内。你前面说到阿山的杀球，其实他们也有人对比说他跟马基斯那是比较典型的重炮手。对，就阿山这个改过去之后呢，你说他有多重他没有，火力掩护是够了。对，轻机枪和重机枪的区别吧，主要阿山是在运动能力上会好一些，他的左右两侧的覆盖，所以不经常有人会说他弹簧腿嘛。对，你说他弹簧腿，马基斯当年在身材还没有走形的时候那是整根弹簧。对，哇，这球李龙大连贯当中自己出的问题。半局球一过，印尼队又先拉开，15-12领先3分。这几个慢镜给的有点不太合时宜，
考虑到这么快的比赛节奏，可能一慢镜没分完，这边有一分下去了。韩国队追到差两分，13-15，李龙在发球，洪德拉接发球，挑对角出界。阿山，他申请换球吧，把这一段打得比较被动，想调整一下这个节奏。对，换球这个就是一方面也能自己有一个休息时间，再有就有时候确实有用。新球旧球，哪怕你没有断毛或者怎么样，他这个球速确实是不一样。我往前看得很紧啊。对，但韩国队也是很强硬，坚决不起球。这段感觉阿山这种一线男双，嗯，你说这种一线男双其实严格来讲我觉得就基本上你真的大家都有这种不起球的勇气，但是关键是说谁做得更好，这方面印尼队还是有优势。对，你看有一个反击好球。这段感觉阿山的体力有点下滑了，也有点跟不住。对，好几轮进攻下不了分，韩国队一反击就拿下，就是注意力有些跟不上嘛。被动了一局半球了，16-15反超。李荣纳的发球，哎呀，六个了吧？这本来这球他如果能，假如能拿下，就是17-15，就算是稍微拉开了一点分差。结果这一下又追平了。我们讲21分制里外里两分，就是在这儿，真的一点简单错误不能犯。你看，因为他发球一失误，连续影响好几个，你就会在下一分就没有什么信心。偏偏印尼队往前又盯得紧。袁兴，哇，这球运气不错。袁兴也是，连贯也够严密，打死不起球，就跟你顶。对，这关键分谁起球谁死。他最后这个球，你看他击球点已经在自己脑后了，就顶回去，还是半蹲。对，救不起。当年李荣大跟郑大成搭的时候，郑大成本身身高也不高，不到1.7米，反向身高优势，反正我点矮。我就蹲着打，效果也挺好。抽挡当中啊，有一个失误。对，其实你包括我们后来看杨伟坤王场，他们后来的打法也有点像印尼的这种风格，也有一些韩国，就是我就是不起球，我就是顶你。但是这中间可能会有大量的失误的风险，但是我只要得分比你的丢分多一分，我就是赢的。对，就反正这种不承认被动的这口气不能泄了。对，韩国队也是，你看抽挡当中拿到机会马上往下走。说到梁王，其实他们也算是后来人嘛。对，博彩各家之长了，应该说是。是，把几个主要对手还有主要对手球队的前辈都学习学习。18-15，李荣纳的发球，这一次没出问题，但还是印尼队先攻。轮转到后面，亨德拉也是不起球，哪怕平抽，没办法的这球，但是韩国队这个反击机会没有抓住啊！柳岩星冲上去之后顶平了一点，看一下，这扑的不错，但上网之后阿山也是半蹲打反击抓住，中半场一个球打下来，就连续两个多拍吧，上一个多拍也是韩国队
没顶住。对，反击机会不下分，这个其实是挺要命的。你好不容易防出来一个能够先手主动的这么一丝希望，抓不住，士气上也很受打击。19-18，阿山发球，柳云熙接发球，投后场。这个投后场显然是一套的，对，他想到柳云熙这一下，这种关键分投后场往往有奇效。对，韩国队你说完全没抓住吗？也不是，但是他出的球杀的质量确实是一般，就已经偷成了，印尼队20-18，给了机会了，还是一样，印尼队的冠军脸。抽档当中，李文娜这个球其实抓偷后场杀的质量也一般，但是这回韩国队有一定准备，连贯下一拍做的还不错。浪费机会是要受惩罚的呀！印尼队还有一个冠军脸，20-19。看看是会追平还是印尼队带走啊。刘文兴也把节奏调整一下，关键分把气儿喘匀再发。嚯，李文娜鱼跃，韩国队连续的高难度顶防顶起来，久攻不下。印尼队这个球啊，真的啦，没错，久攻不下的情况下，他们有点着急，亨德拉太想去抢住了，冲的有点太靠前了，头领区正好没有抓到。韩国队也是化解两个冠军点，追到20-20。他这球其实是他觉得韩国人想放了，他想放网，他就想去抢，结果没想到韩国人还往后面顶，结果他那一下就是球拍举慢了半拍，然后抬头就没打到那个顶，下网了。说白了，对方出球跟你的意识预判不一样，为什么是讲不能猜球，其实就在这儿。20-20，前面印尼队基本上总体战略主动保持了将近两局，结果到了这个关键时刻风云突变啊，看后面会怎么样。啊，急了，这个失误有些过于草率了。阿山想着说简单的推去做机会，但对方的发球质量确实维持的不错，他出手已经过了高点，再想推平的就很难了。韩国队的局点反超到21-20。还是印尼队先攻，但这几个球顶的已经让阿山很难受了。后场的变化，刘云熙抢上去反击，刘娜连续轮转一下，哇，这球没有扑死啊，必须得摆脱出来，又是攻防一手的多拍，亨德拉的经验还是很丰富。对，他看着搭档在后面一直是死鸡白猎杀拿不下，怎么办？我撤到后面之后，我在头顶区在变化，我先让你以为你适应了，然后突然改成收掉，这种欺骗性是最强的。尤其是在这种不容有失的球里，他还敢做动作，这是非常好的一个心理素质。没错，很多球员在关键分的时候其实反而保守，正常情况下他们打一些不是那么太重要的分数能够做的比较花哨，但是一到关键分的时候手紧失误出问题。亨德拉不愧奥运冠军啊，那这种关键分反而是更大胆。21-20，印尼队也挽救了一个局点。有点犹豫，但调起来质量还可以，反击，好球，这球看着已经是向界外飞了，
柳岩星之前的反击都是杀中路，这个球直接给了一个直线，阿山的准备也有点不足，但出的其实不多。柳岩星的进攻在这几个网前的出身的选手里算是特别强的了，他更侧重于均衡型，对，多用途战斗机那种感觉。当然你比高承轩那种一拳超人是吧，那还是差点，没错，包括当年郑乃成也是不好比。所以李龙大其实能够把自己的打法适应这个新搭档，开发成现在这个样子，也是付出很多努力。22-21，韩国队的第二个局点。哈哈，七个啊！哈，我都给他数着了，七个。对，这种时候是真的要命。09年的世锦赛，李龙大也是23平还是25平，自己发丢一个。22平，这非常要劲儿的一个关键时刻，好多人顶不住这一下就输了。将功折罪，李龙大。这球其实到他手上已经水到渠成了，很好的机会。对，没错，真的打不死，那真有问题。这球其实是对，你看，阿山这一拍其实没有推，无论是角度还是深度都不太到位。给了一个中前半场的球，叉烧球，哇！哦，韩国队的防守确实顽强，看着膝盖都疼。彭拉最后的往前平抽没有过，24-22。韩国队虽然在这一局也是没少犯错误，但最后还是凭着更顽强的这种挣扎能力，把握住了这一线机会。还是靠着对手更多的错误，没错。比谁犯错更多，这两边打成1-1平，稍后是决胜局。前两局这个样子，其实印尼队浪费机会之后，第三局也是心态上可能会受影响，他会在想着说，我前面对吧，已经那么好的一个状态，几乎是全程压着的，这都没拿下。对，而且第二局就是第一局，你可以说。韩国人就是不对，节奏不对，就很快的就被印尼人打败了。但是你看第二局就完全是韩国人慢慢找到自己的节奏了，就是我跟你打多拍，打相持，硬桥硬马的正面攻防。对。然后这个时候反对多拍过去。你看第一局打得很快，虽然。21-18，你看比分上好像差距不大，但是第一局打得很快，就全是印尼队的发接发，我跟你拼发接发，我就拼我的失误比我的得分少。韩国队第二局就拉开打特别多，拉开攻防，对，明显这个多拍就多起来，多拍一多，韩国队的这种节奏就找到了，现场 DJ 还挺兴奋，这个应该跟全英有一些借鉴。造气氛，让观众嗨起来，包括这种场边关灯，其实也是跟欧洲比赛学的，经验确实挺先进。双方的决胜局，李龙大发球，亨德拉接发球，哇，这有点离谱，杀到了灰胶上面，这个有点，也不知道是不是印尼队可能痛失好局之后心态有点影响，阿山这个球杀的。打呲了，没错。有点擦网，印尼队先攻，反击机会。还是说李龙大的核心在连贯有问题？阿山这个抽挡的摆脱反击意识很强啊。对，但这其实虽然这球。印尼人赢了，但是你发现这节奏其实是韩国人喜欢的节奏，就是我跟你打多拍打攻防，对，我不是说在往前跟你纠缠，我拉开来弄、我顶过了你的发接发，后面就好说了，就是我的天下。 对，那你看，所以说有时候其实阿山其实体能有些跟不上了，没错，你这样耗着他，阿山也不是一个铁人型的球员，
对，虽然说我觉得他的这种怎么说，他能够负责在后场火力掩护，肯定身体的底子是要比亨德拉好，而年轻一些，但也不是说打不死。Two, one. 印尼队确实，对吧？传统上也不出什么蛮牛型球员，也其实也出，那他们的就的基多嘛，对，但他们的不是靠练，他们主要是靠天赋。基多是个小钢炮，你要真说蛮牛，索尼单打组去了。这个开局节奏看起来更接近第二局，韩国队也慢慢在适应了。哇，但这次没有吃到，亨德拉这球没有压住，亨德拉前面的变化骗不到，杀连杀三拍，连续四拍后场进攻，第四拍的时候体能已经续不上了，球压不住的，对，他本身也不是那种卖卖力气能赢球的人，还是靠脑子。韩国队有意在放慢节奏，哎，我抢不过，嗯，对，抢不过我给你打，反正你也打不死我。对，你看阿三进攻，其实李龙大廖岩先完全不虚，完全不怕你。对，你确实没有太强的进攻能力。这要是傅海峰，他可能就得稍微考虑考虑了。是。韩国队开局4-2领先，印尼队这个快攻还是有杀伤力，你摆正让他杀可能不那么太好得分。对，就是靠只要能在发接发解决问题，印尼人就有胜算。所以你看，说白了不能让韩国队站住了。这两位印尼的老家伙是吧，2020年以后就是已经完全没有运动能力了，我就靠发接发就跟你玩，他还能拿世锦赛冠军，对，还能进奥运会前四，确实是不得了。想起当时在超人电影里面 Lex Luthor 的一句台词叫 Mind over muscle， 智慧能够战胜力量，虽然不绝对啊，但是确实能体现出来这一点。4-5，还是差一分。哇，这一段韩国队的往前运气不错，几个擦网连着，但进攻不下分吧？这也是连着封了大概得有7-8拍了。对，就这个时候，你韩国队的这种身体素质上的优势，无论是力量还是耐力上的优势就开始体现出来了。对，印尼队其实也是在想说，我能不能说在顶的时候顶的让你尽量不太好去发力，过网的高度越低你这个发力空间就小，抡圆了去封网谁都容易打死。调皮先出界，前面也是有点擦网。哇！反手过渡完了之后还能搞这么紧啊？哎，这球判断上有些问题，好像四线示意界内。6-6，韩国队也觉得好像没有挑战的必要啊。
说到鹰眼，其实在仁川亚运会的时候，当时组委会没设鹰眼，男双决赛也是这两队，结果印尼队赢了。好球，也是反手抓了后场一个空当，这条线路打得很多了。双方也都是说休息一下，稍微的缓一缓，确实前面对吧，你来我往的这个强度也是挺大的，尤其第二局韩国队有意识的拉开，有意识的打攻防，自身也有一些消耗。好球，亨德拉确实够快，而且他你就他每一拍出球他都能够预判你下一拍回球的回球的线路，对，根本就弹不出来。对，8-6，印尼队决胜局领先2分，李荣道在后场确实杀的没什么质量。哇，李荣兴直接冲上了，这拍亨德拉没抓到那拍往前，这球大概基本上就很难了。到 对，但说阿三这球说实话他如果骑起来的话可能虽然被动但是也许有机会，他现在不起就只能被对方抓往前。没错，你不可能在低手位有那么好过渡质量的。差一分，韩国队往前也盯紧了啊。对，你看其实他们发接发就是两个往前的人，发球和接发球的人两个人在往前，谁没盯住主动权就让。对，韩国队也想说我可以承认被动，好球，但我不能轻易承认被动。对，这个球也是很狼狈的姿态当中，我们来看一下。哇，刘元星这救回来，所以后来也没有想到后来的中国队就是欧旋翼、刘宇辰还有梁伟坑王场，就他们发明的一种方式，就包括中国男双教练组发明的一种方式，就是我两个人平行站位，两个人去顶你的发接发，就通过人数的优势来抵消这种发接发上面的，你说跟印尼人的天赋上的差距也好还是怎么样，就是我通过说白了就是双拳难敌四手，对，我不着急进入，再好的观察力，前锋后攻，两个人通过平行站位打出了优势，我在前锋后攻。就说白了一句话，就是你的观察力再好，看空当的能力再强，你的球穿得过铁丝网，穿得过钢化玻璃吗？穿不过的。挑起来，还是韩国队先攻。印尼队在攻防当中这个目的性也很强，我把李荣带来在后场，看你杀球不太好发生力量，我就防起来简单一些。阿三特别喜欢就是这种打了一个球赢了以后一个球之后就盯着你精神恐吓你，本身长得也凶。对，哇，这球还是后场，其实也不能算完全没抓到，但真的是没有任何质量可言。而且你看11-8，你看韩国人他失误一个球他就特别上脸，就整个人就感觉特别懊恼，特别都能摔，就是也不说摔拍子，就是整个人会感觉特别沮丧。但是印尼人就很冷静，喜怒不形于色。真的，我因为我这方面有个经验，就是我小时候启蒙教练是一个印尼归侨，他就跟我说，他们教育我们就是说，你无论输赢不许笑，不许摔拍，就是不许懊恼，不许有任何表情，你不能让对手猜到你的心理变化。对，这有它的作用，就是对面就不好说你到底崩没崩。他就不没有这种趁虚而入的把握。对，韩国队你看每次就是他只要有情绪的时候就很外露，之前很多比赛当时高速摄像机一拍，好家伙，那个表情都已经进集锦了。是，
学生局领先三分交换场地啊，这对于印尼队来说也是比较有心理优势，因为第二局错失好局，本来他们可能也没指望说心情能提起来，结果一看，哎，似乎机会虽迟但到，这一下自信心就起来了。是。比赛一个小时了，11-8，决胜局的下半局。李宏大想提出来说，似乎想换一个球，裁判没有同意。这事儿好像还是林丹最先带出来的，林丹好像是第一个，就是对方说换球，他说不让的，才形成了这种风气。对，也是一种战术博弈。对，因为以前李宏大这个球也是，嗯，你说，你看李宏大这个球冲上来，他也是把之前阿山对付他的这套路线终于打回来了。对。因为按照以前可能羽毛球绅士运动吧，就一般有一方提出换球，正常情况下大家都是同意的。对对，好像还真是林丹第一个带起来的这事，就是我不同意，我觉得这球挺好用的。往前大家以前大家不觉得这玩意儿是个战术。对对，但其实是有用的，就大家知道是个战术，但是大家一般也默认不啊允许这么干。用对，韩国队这个防守，哇，印尼队进攻也非常积极，亨德拉在往前，古建杰式的空挥啊，最后连贯杀死。这哪来的古建杰？那马来西亚队经常习惯就往前跳。啊啊、对。对。亨德拉这么稳重，通常不这么做，这把也打兴奋了。亨德拉平时喜欢干这事儿，就他到后来慢慢习惯用这种方式，就是。我通过这种很夸张的动作封死你一边的出球线路，诱导你往另一个方向出球。哇，这球彭德拉的发球失误啊，第二个还不是第三个，双方在网口确实争得太紧了。对，10-12，差两分。李宏大这球也发的颤颤巍巍的出去了，好在也没出什么问题。允许顶亨德拉，哦、但是最后这个顶了个半场、啊。亨德拉难得杀死一个，靠线路。对，其实大家会有一个错觉，觉得亨德拉没有进攻啊。当然，到最近几年，那亨德拉确实是没有进攻了。但是以前亨德拉还年轻的时候，他其实因为他身高嘛，他184吧，183还184，183 184，对，他的进攻其实是有一定力量的。对，在往前选手里他还是有一定威胁的，苏卡穆约才是真的没有威胁。没错，这个后辈是真的，苏卡穆约就处处学的不像，只是喊的大声、嗯、对对，叫的大声没用，球得重才行。亨德拉是也有一定的威胁，也能结合变化。对，因为他在这场比赛这个时候，他有身高嘛，所以他的落点会很尖。好球，阿山在往前封网还是有一定威胁的。韩国队其实也注意了，说不都给你头顶，你头顶拼得紧，但是人只要不退，还是能拿到。嗯，对，就你不给头顶，那你就只能挑起来认怂。有的时候也是没办法，14-11，哇，好球！好球！李宏大这场比赛前面没有太多的往前展现手感和天赋的机会，他还是韩国队最灵巧的一个。信号有一点卡顿啊！这球，哦好，哎，韩国队防守确实顽强，这球是个界内。这球是个界内，主裁判手势已经定下来了。这球算是一波三折呀。嗯，印尼队这球不挑战一下吗？追到差一分，
哇，这个球，好球！又是看到了观众都看不见的空当。就这种球的第四拍，这种球的难度在什么呢？你看得到，但是很少有人能够用他的这种，就是他的关节能够拉出这个角度，打出这个角度的球来。但是亨德拉可以，你能观察到是一点，你能打得出来是另外一个问题。对，回去攻，就进攻完全没有威胁。对，阿山的体能啊，连贯能力已经下来了。但李荣大也是一样，攻了半天，最后还是要靠偷才能。Mind over muscle 嘛，前面说过了，动脑子去分球，这一下反而起了关键作用。这拍杀球，李荣大的杀球其实他还是他我们之前说的他的腰腹的核心不够，他杀的线路不够尖，所以阿山可以就站在原地，在腰那个位置就可以开始拨对角了。阿山是说他体能充沛的时候他能掩护甚至能得分，体能下降了就不行了。李荣大是体能充沛的时候好像也只这回事，主要他的腰腹不行，他在空中他的动作会散，你说这要是个富尔峰，可能这球就直接钉在地板上了，说白了发力不集中。对，还是靠发接发。这几个球韩国队发接发拿的也很集中，盯得很紧。你看阿三这个球，就是他其实已经被动了，但是他又不舍得挑起来，给了一个半高不高的球。这种球其实在双打里很致命，我觉得。还是得承认被动，有时候哇，这球印尼队快处理的时候也是很容易犯错误。对，你看这个球其实就很大的失误了，阿山这个球挡网挡得太高了，李荣大上来抢到了这一点。李荣大本身冲得很凶，对，稍微有一点挡高了的情况他肯定不会放过你。差一分，15-16。你看这发接发已经没有优势了，发接发都抢到优势了。3-5分都被摁住。对。最后起来就是半场。这个时候就看出来了，说李荣大、柳岩新这种两个往前的搭档。就柳岩新一个人在往前，他就能把这球盯住。你如果换了高晨炫来，他可能2-3拍之后，他的封网的节奏没有这么快，他盯不死这个球。就得一旦这个球落到后场，让李荣大去杀，这球就没有威胁了。没错，这球亨德拉又是后场的变化，头顶区。16平往后真的就是看那么一丝丝的运气和谁更坚韧了。一个领先一分，好球，组织的非常不错。哇，好球，阿山这个球连贯也很快，一路杀上来。因为这个时候，对，你看最后就剩三个球了，刚才是4个球，你再不发力，再留着体力也没什么用了，真没机会了。对对，真没机会了，很被动啊，蹲打抓起来。像比赛打到这个份上，你说你最后要是输球了，你的体能还有剩，是一个很耻辱的事情。可惜，对，想想都可惜。对，比赛70分钟了，印尼队19-16领先3分，他们第二局错过2个冠军点，现在决胜区好像又有一些机会。这球李龙大的失误，哎，很不应该，我觉得有可能葬送局面的。对对，这球虽然不是特别好的机会能打死，但是断不至于下网。哎，刚说完，刚说完，
对，就比谁犯的错误大。这球亨德拉在这种关键时刻领先三分的时候自己发球下网，看有没有可能成为韩国队的一个转机啊。因为历史上这种比分翻盘在二十一分制并不罕见，蔡云反风曾经15-19都实现过翻盘。 这俩人的现世报来的有点太快。嗯，还真的还是那句话，抓到另外一个浪费机会要受惩罚的呀。没错，18-19，韩国队这边也是抓住机会再拿一分。哦，漂亮，好球！这球发接发前三拍直接推了一个正手，发的也不是很谨慎，然后亨德拉也没有在后面也没有准备好。19-19，韩国队再一次连追三分。考验李荣达发球，哇，还是先起球。这球没有一味的挑，往前拿住，有机会，好球，漂亮。对，你看这连续几个球，他们整从大概从第二局开始，韩国队的目的就很明确，我就追着阿山打。对，耗光他的体力，连追了四分，耗光他的体力，再加上他的防守没有亨德拉这么稳，就两个人打一个，把他打崩了。连追四分，20-19，反过来是韩国队的冠军点。30分钟以前，估计没有人能想到韩国队还有机会拿冠军点。这个时候，阿山已经还是靠李荣达的发球，衣衫不整。嗯，哇，好球！韩国队的防守啊，最后一分了，没什么可保留的，往死里防。这球还让他站起来，反击，机会，好球，漂亮！韩国队16-19连得5分，21-19拿下决胜局的胜利，大比分2-1，逆转了印尼队的亨德拉和阿山，拿到了本届亚锦赛的男子双打冠军。这场比赛耗时74分钟，这老哥谁？应该说整个剧情是比较奇迹的。现场保安估计冲进来了，谁看见这个画面估计都摁不住。这好像是韩国队的工作人员吧？确实，如果是韩国队工作人员就更可以理解了，这种逆转确实，这场比赛能看出来韩国队的这种坚韧还有这种斗志确实不是说着玩的。对对，虽然他们的大赛心理素质可能也是一些问题，但有的时候你说你打靠正面打死他们是不可能的，或者说起码还是很艰难能做到的。对，这场球印尼队也是错失了很多的机会，两个冠军点，决胜局的局末的三分领先都没有能够把握住。对，就还是那句话，浪费机会真的是要受惩罚，就是天与福取反受其害。对，而且这一场其实韩国队的目的很明确，我李荣大、柳岩鑫两个人我就追着阿山打，整我用三局球的时间，我要把阿山的体能耗空，然后最后就是我榨干一个。对，而且因为这种方式啊，其实业余男双其实也有很强的这个战术，也可以也有很强的借鉴意义，就是我两个人就追着一个打，整场比赛就追着一个人打，打到最后他一方面是他要承受巨大的体能消耗，还有一个是他的心理压力会非常重。说白了，打到最后你变成一个榨干其中一个人，在关键分就变成2-1。对，对面那个一还在站，还有一个障碍在这等着。对，这场比赛双方也是应该说既打出的水平也都犯了很多错误，但总体而言就剧本和技术水平来讲不失为一场精彩的比赛。李荣达和柳岩鑫也是第一次在三局当中战胜了对手，之前都是2-0，所有打到三局的比赛都输了。对，结果后来等到2016年里约的时候啊，是一个小组没出现，一个8强还是16强，就也是一个蛮令人唏嘘的结局。对，那这场比赛呢，我们就为大家介绍到这儿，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再见。